买了咱们问界 M7的朋友们，像这种下雨的天气，你一定要在咱们车门的出风口这个位置装一个出风口的保护罩，要不然你把这个车门一打开，那些雨滴或者说雪花啊什么的，全部都会落到咱们出风口的这个缝隙里边。因为你不装这个保护罩，咱们出风口它这个缝隙特别的宽，包括咱们这个中控制面板出风口的保护罩。还有咱们座椅下方的那出风口保护罩，中控面板这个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卡扣式的，直接卡在咱们这个中控面板这个位置就行了。有需要的朋友们，咱们左下角下单。